反正那边特写不管，哪边都可以。然后这边脚的话是透后面背景是船，然后这样跟着他一起走，走两三步。脚的跟手的。对，然后可能就之后就站到这边，然后转头，然后就是国庆车，就是我就这样子拍。哦，这么好，哦好，那从那边拍。那他人在这里还是？人在大光。现在这边我会不去看看。现在这边看看，他如果不行，我就往后走。因为他说，因为我镜头从这边拍，有的部分是有那个那个。但是如果今天走到中间，让高兴走到中间拍的话，那我的背景就是。